那首先这一系列的活动呢，是跟我所谓的世界睡眠日有相关的。那最主要要提醒大家，睡眠很重要，不要忽视它，不要把它认为理所当然。那我们这个有一系列活动，那也非常感谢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的这个监事李信谦李教授他帮我们筹划这一系列的这个活动那这个睡眠的重要呢，其实这个刚刚提到了，大家都认为理所当然那除了它维持我们正常的生活功能以外呢，如果睡不好的话呢，它会引发很多睡眠的疾病那跟其他的疾病不一样的是，这个如果有疾病的话，大部分的疾病都是自己不舒服但是呢，这个阻塞型睡眠呼吸综合症呢是例外通常都是先吵到旁边的人，让旁边人受不了所以呢，大部分在门诊里面看到的呢，都是我们的这个患者呢被这个如果是男性患者呢，就是被太太压来，说他吵到让我心惊胆战，我生怕他一口气没有呼过来的话呢，就断气了那甚至会发生一些很可怕的声音所以整晚呢都一直在像摇篮的手推动摇篮的手一直在推他但是呢，当我们这样的这个患者呢，我们认为只有他1-2次呢，其实没有通常在门诊里面看到的呢，常常都是呼吸停止300-400次那甚至最长的这个就单次停止的时间呢，一般都是停30秒，平均最长的话呢，大概平均是60秒。不过有一些很夸张的个案，我觉得他可以去参加这个憋气比赛甚至去游泳。我昨天的患者停到这个1分半他最长还有看过2分半的他自己都吓一跳那氧气都低到一个很夸张的地步那我们回来主题，就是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呢，大部分是我们咽喉部的在睡觉的时候呢，这个狭窄或塌陷造成的。那它的危险因子呢，其实就是我们今天里面的口号提到的，当这个旁边的人听到打鼾，其实自己不会听到那大概这个来看病的人可能只有70%会觉得有打鼾那其他呢是不知道不会是没有那再来是肥胖那以及各主观觉得会有睡不饱的情形那这是我们这一次的主打那为什么难以发现？就是很轻微，而且呢很广泛，绝对不止这3个那为什么越来越多？因为我们台湾其实刚刚有一些记者朋友提问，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变东亚第1胖，那这不是我讲的这个是这个国健署这个的资料那根据国健署它的这个大规模的调查，男性肥胖或过重的在台湾51%，那女性的话呢35%那这在东亚呢都是第1名另外一个台湾之光那再来的话呢是老化我们在2025年估计会进入这个超高龄的社会在65岁以上的这个族群呢，会占全人口的20% 以上。那老化呢也是一个因子，那会造成这个组织松弛。那随着年纪大呢，我们的这个阻塞型睡眠呼吸综合症的发生率也会提高所以这一次我们的主题呢，就是围绕在这3个，那提醒大家就是有这样的症状，可以很快的检视一下，那不要等到真的这个疾病已经发生了，有时候后悔莫及。那举2个例子，那一个是31岁的患者很年轻，什么病都没有，结果来我的门诊看他在某一个医院从事警卫的工作，就一来就中风了。那中风之后发现原来是一个这个严重的这个阻塞型睡眠呼吸综合症的患者白天当警卫也是精神不太好，那后续甚至这个血压也会高起来。那治疗之后呢，整体的恢复都还不错。另外呢，也是46岁的女性，结果什么病也没有，那先生很紧张的在旁边陪着，也是因为中风来的。就是莫名其妙，什么原因都不知道。那查过也没有特殊的一些传统的三高啊、糖尿病啊这些的危险状况存在但是一来就是中风。那后来也是发现有中度接近重度的这个阻塞型睡眠呼吸综合症的存在，那也这个给他治疗后续呢状况也蛮稳定的所以最主要的这一系列活动就是要提醒大家检视一下，那也尽量传给大众，那我们关心的人及早发现这样疾病的存在，那进行诊治跟治疗那也非常感谢我们的这个科林仪器有限公司现在王经理也在场，各位这个同仁的这个努力，那促成这一次的活动，那我就开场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